温馨提示：为了让您更好的看视频学穴位，请点击右下角互动模式进行学习。祝您学习快乐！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穴位课，我是中医徐一珍。我是毕业于广州中医药大学，大学毕业以后呢，一直在从事中医诊疗的工作。那么在诊疗的过程中呢，很多急性的痛症都可以一针见效。那么这些神奇的效果呢，其实是作用在人体的经络穴位上。我们人体的穴位的话，就相当于一味中药它的这种特殊的效果的话，是经过古人几千年的实验证明它的疗效。那么接下来的话，会给大家讲一系列的穴位让大家在日常生活中呢，可以起到保健养生、延年益寿的作用。那么今天给大家介绍第一个穴位这个叫中府穴。那么中府的话，它是治疗咳嗽的一个特效穴，它就在我们的这个胸前壁的外侧，然后呢锁骨下窝一个大拇指的宽度，这就是我们的中府穴。那么中府这个穴位呢，它是指肺经的一个募穴所有的肺的气都募集在这里，所以它调气的效果特别好特别对于这种上气不接下气容易气虚这个容易咳嗽的这个病人疗效是比较好的。那么中府这个穴位呢，最特效的就是治疗我们的咳嗽。那么日常生活中呢，咳嗽呢可以说是很常见的一个病症。那么很多人会去吃一些西药的抗生素、激素，其实这些副作用特别大。那如果大家经常给自己多揉一揉这个中府穴的话，可以很明显的达到治疗咳嗽的一个效果。那这样的话是一种绿色、天然、无副作用的一种疗效。那么中府这个穴位呢，它是在胸前壁这个地方，那么它对应的其实可以治疗这个后背的这个肩膀的疼痛，我们叫后病前治。我们上次呢在长城证券公司呢给他们国学班讲课的时候，就有一个学员他肩膀痛然后痛得特别厉害，主要是在后面这一块。那么我们给他做了中府穴的点穴按摩，经过5分钟的这个治疗以后，他这个疼痛马上就缓解本来这个手呢是举不起来的最后都能举起来的。所以这些穴位呢都是特别有效的，希望大家学了以后呢，可以在日常生活中用起来，然后真正起到效果。好，那么今天的课程就给大家讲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看。